近日，吴建豪似乎走出婚变阴霾，在社交网站中抛出多张温馨照片，画面是他一脸慈祥，看着怀中的新生儿，父爱满满的模样，很快就吸引了许多网友的关注。照片中，吴建豪顶着小平头，穿着 T 恤，在镜头前深情款款看着怀中的孩子，一脸慈祥的模样，让粉丝直呼超有父爱。他也在社交网站中透露，原来是他的好友演员安志杰喜获麟儿。只说感谢老天丰富了他在香港的家族。他在抛出的照片中，除了抱小孩，也和好友安志杰等开心聚餐的合影，看起来很开心，心情好像不受前阵子爆发的婚变影响。有不少粉丝也趁机送上祝福，希望他能赶快的建立甜蜜家庭。吴建豪非常的喜欢小孩，和石真善结婚第三年的时候，曾公开放话要生六个小孩，即使领养也没关系。言谈间父爱满意，然而他结婚五年和阿尔萨还没机会做人成功，就爆出两人撕破脸闹离婚，关系降至冰点。他虽然在新加坡成家，但是今年的时候事业的重心都在内地，目前人好像在香港。